大家好，最近呢，在网络上有一支影片啊，讨论度相当的高，但是呢，这个讨论是负面的讨论。那影片的内容呢，就是我们的交通部长他在宣导，就是年长者的过马路，还有年长者的交通安全，这两则宣导其实都引起相当多人的反弹。然后呢，原 po 呢，很快就是原 po 的单位呢，很快就把这则影片给下架。但是当然，这个东西啊，网友他们是有备份，那我们就是可以先看一下网友备份的内容。新在马路要注意甲拖拉库的距离，身体三步等一过才可行。那是惊伤我，恐惊伊。大型的车子啊，它有一个视野的死角，在旁边的人车是危险的。啊，你家己想要平行，其实行，抓向后。过马路十秒数，看到大车退三步，人生七十才开始，保重自己上要紧。出入平安那顺时，东南西北四界去。人本交通幸福新方向。那再来就是争议性最大的部分，就是行人看到大车要退让三步。这个东西啊，跟怎么讲，跟全世界的潮流跟理念都是完全背道而驰的。因为当今天世界各国他们都在做的一个就是先进的交通建设，他们都是以弱势族群为保护的对象。行人、单车，那这两个都是比较弱势的用路族群，他们的防护相对比较少，所以他们应该受到比较多的保护。可是你却是要让行人去礼让大车。那今天呢、啊，大车在走人行道、通过人行道的时候，经常性的都是已经蓄意不让路了。我不能说全部的大车或是公车都这样，但是我相信台北市的台北、台中、高雄的居民或是车友们应该会很有感。当今天你走在斑马线上面的时候，公车或是一些卡车或是货车，他们经常性都是看到行人要踏步往前的时候，油门就踩下去，就冲过去。那这是一个很危险的情况。然后呢，在这两年来啊，公车撞击行人的意外也一直层出不穷。这个东西为什么没有办法避免呢？除了刚刚说的人行道的画设问题，容易造成死角的撞击，那再来就是今天你的一个驾驶员的态度、心态，或是公车制度，造成他必须这样子开车。那这其实是一个值得探讨的问题，不是说要让弱势者去闪这些车子，你怎么闪都闪不掉的。因为今天你可能就是已经在斑马线上面了，你就是在走斑马线了，那人家还是要冲的话，你怎么闪你都是闪不过的。那除非你让这个驾驶者他有意识，就是我到斑马线我就是要减速，看到人要过我就是要放慢，不然的话，这种问题是永远无解。不管退三步、退五步、退十步，都还是有可能会发生撞击。以台湾的道路状况而言啊，很多东西啊，真的就是没有加强取缔而造成的。我讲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市区道路或是某些路幅较小的道路，为什么经常都会有超过15吨以上的车辆在进出？这就是一个很疑惑的状况，甚至是某些路段呢、啊，它已经禁止大型车进入了，但是可能为了办活动，然后大型车就可以在里面穿梭。那这是一个很矛盾的情况。之前我去过日本啊，然后呢，日本他们对于这种东西的解法就是依然不让大型车进入市区，他们是用比较小型的工程车，预办车也有小型的，那棒浦车也有小型的，他们在这些路幅的车辆就是限制在这个吨位或是在这个大小里面。那今天你的路幅呢，就是对应这样大小车辆去设计的话，你就不该再让更大型的车辆进去。像在大车司机的社团啊，经常都有些学长他们在分享，他们被业主骗，被业主凹。比如说业主就说这个路 OK 啊，你们就进来，就进去之后才发现有限高，或是进去之后才发现这个路幅很小，那他们都是要靠技术去完成这个订单，或是完成这项工作。今天为什么会造成这种泛滥的情况？很多时候就是因为取缔的问题，还有就是业主的心态，再来就是整个大环境的态度。今天大家对这种东西的态度就是就这样，他可能就开错路而已，就没差。那久而久之之后呢，就经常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像之前呢、啊，我在地方市场看到，在某条山路，那条路就是进去之前的路幅是够宽的，但是它在后段会有一个发夹弯，经常性就是会有大车还是想闯了进去之后，就是卡在发夹弯，那到时候就是要动用很多警力在帮忙维持交通，然后让那台车慢慢的脱困，甚至严重点要叫拖吊车帮忙脱困，那条路可能今天一整天就是大家都不用开了。
这种情况一直在发生，一直在发生，但是却没有一个具体的措施，除了挂告示牌之外，好像没有什么具体可以做的措施了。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很矛盾的情况啦，那我也很不赞同这种情况，因为当今天你在宣导行人退让给大车过的同时，你有没有去思考，那为什么大车司机他们会有这么多的死角？到是不是道路有问题呢？还是说这个地方本来就不能走这么大吨位的车子？这些本来应该是要去思考的，结果出来的宣导片却是说行人要避让，这就是一个很矛盾的状况。明明就是机体设施不足或是规范的漏洞，结果到最后却是要行人去承担，要弱势的用路者去承担这一切，这是一个很不对的一个方针跟宣导，这真的就是一个负面宣导。那这个影片呢、啊，一开始出来的PO出来的，我记得没错啊，就是公路总局。公总在7月1号被我们抗议之后啊，现在还PO出了这么低能的影片，我觉得真的就是，真的就是无言以对啦。这种影片真的就是只能用低能来形容啦，这个东西就是很低能，怎么会拍出这种东西来？你在喊着人本交通，喊着要庇护行人，结果你拍出这种东西来，完全是一个反向的影片。然后呢，有点倒果为因，倒因为果。这就是一个很白痴的一个宣传方式，而且是让大家知道你们的思维根本没有变，你们还是想这样子做。然后呢，每年还是死一堆人，还是一堆人在斑马线上，在人行道上面，在等红灯的时候被车碾爆。然后你们也没有想去改善这一切，反正不是死你家的人。讲白点就是这种心态，让人家看起来就是这种心态，真的是一个很不好的一个心态，而且是非常非常不尽责、不专业的。好啦，那这一次的影片就到这边咯，我们下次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